后来乡亲啊，国道1号苗栗东路900个路段，昨深夜8台车烧弄，造成大塞车。8台车伫高速公路弄做一伙，一个50岁女士已经无气啊，救护人员收护赶到现场，将伊送去病院。 因为伤势伤重，嘛是救无活。昨暝11点外，国道1号苗栗东路上北路段，因为落大雨，可能是因为安尼视线无好，8台车伫中线甲内线的车道发生连环车祸，总共造成8人受伤送去病院，其中一个囡仔佫捌掉伫车内。消防局派遣3分队救护车分流送去病院。救出1名受困妇女，发现为欧卡，随即施以 CPR 抢救后送大进医院。 烦恼讲会阁推弄几台国道的拖吊车停伫事故后壁盖好，因为弄了真正力，这个车弄甲密密麻麻，零件落甲满世界，占用中线甲内线的车道，塌甲真严重。国道警方伫现场盖好。 因天雨路滑致车辆失控，撞击外内侧护栏后停在内侧车道。本起事故共造成1人死亡，7人受伤，均为轻伤。公路局清洁人员拼真久才拼煞，若这个车祸的原因，国道警方还伫调查，敢是因为当时拼大雨影响驾驶人行车的视线，还是有其他原因才会弄甲遮难？ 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